演习开始，捷运停驶，公车靠边，却还有人在路边啰啰嗦。远警怎么劝也劝不听，直接上前抓人。想不听啊，继续跑出来。不是你的人不能露出来，我刚刚就跟你说了，你要躲起来。演习归演习，不当一回事，还是会出事。万一演习一连四天开跑，北北基、桃竹宜周一先警报，北市内湖却有人到处跑，恐怕被重罚150,000。万安演习下午警报简讯一响，民众当木头人，道路净空，台北松山机场出入境旅客只能提早应变，因为怕到时候卡在路上，提早大概一个多小时吧，就吓到，幸好有提早到来，所以就还好还好。要转搭捷运，要赶搭飞机，全都不许动。站务员大字型拦阻，就怕民众成了冤大头。另一头也考验地方政府应变，台北市也模拟车站遭到攻击，大规模疏散。万安来看万安，看能不能心安。四天演习，北部先行，周二南高屏，周三花东外岛，周四中部七县市，下午1:30到2:00人车暂停。听到国家简讯声，可别乱跑，荷包恐怕大失血。记者姚立强、周全祥、陈志根台北报道。